啥啥？放假你过来拍照了，老子不放炮，你过来洗不着惨，你知道？你开个球啊！你在旁边你打那个。开啥子嘛？打哪个嘛？小九些大。嘿，红的。这个老哥，你到底喊你来开钱噻？少弄几把刀。你滚开点！不然你过来，你要还紧着的。